好，我现在要教大家 midpoint。midpoint 是什么东西呢 ？midpoint 就是中间的点。OK，midpoint。OK，midpoint。midpoint 是中间的点。所以如果我的中间的点呢，其实它是很简单的。中间的点呢，你就是加上来。OK， 加起来。OK， 整个除二就可以了。你抓着这个概念，加起来除二就是 midpoint 了。就好像我这一边呢有一跟五，它的中间是什么？它是中间是三。我怎样拿到三呢？哦，其实它有两种做法。第一种做法就是五减一等于四格，然后四格除以二就两格，所以我的一再加二就会变成三，或者是我的五减二会变成三，这样的一个情况。然后可是最简单的方法是我们直接一加五的除二，然后它就是三，所以我中间就是三了啦。So， 以这样的一种概念来看的情况之下呢，假设我这边有一二，然后我这边有另一个点是五六的情况之下，这样我的 A 跟 B 之间的 midpoint 它的中间点是在哪里呢？那中间点就在这一边，然后这中间点怎样拿呢？有一加五除二，逗号，二加六除二，就是加起来除二就对了，一加五六除二三。然后2加6 8除4 OK 34就是它的 midpoint 了。 So midpoint 你记得它是加起来除2，所以我们用，如果我现在我的 A 是 x1y1 然后我的 B 是 x2y2 的情况之下，这样它的 midpoint 呢会是等于 x1 加 x2 除 2y1 加 y2 除2，总之记上来就是加起来除2，就是它 midpoint 就可以了。所以我刚刚的这个1加5除2，然后2加6除2，这个就是它 midpoint 了。